诚意走红是玄学。我用一份数据把它拆给你看。零下5度的雪地里连拍18个小时，38条 NG 的蒙眼打戏一镜到底，真火舞剑反复拍17遍，剑离脸只有30厘米，28天每天只吃水煮菜。你把这些事一条条码在一起，再回头听那句诚意走红像玄学，你不觉得哪儿不对劲吗？我觉得不对劲。各位，今天咱们聊诚意。我先把话说前头，作为追了他好几年的粉丝，我当然有偏爱，这个我不藏着。但我今天这期尽量做到公平，老粉应该懂我在说什么。其实想想，玄学这2个字听起来好像是夸，对吧？好像在说这人红的没道理，红的神奇。可你再品品，他其实是把一件没人愿意去拆解的事偷懒打包了。那今天我就干一件事，把这层玄学拨开，一层一层来。说回正题，第一层，你看到的，在大多数路人眼里，诚意是突然就红的。前面不温不火好些年，然后某一部戏，砰，起来了。人是视觉动物，也是记忆偷懒的动物，我们只记得它红的那一刻，记不得前面那一长段。于是突然红就约等于没道理红，没道理再往上一包装，就成了玄学。我得说一句啊，会用玄学这个词的，很多是真心喜欢它，又一时找不到话来形容的人。我不嘲笑这个，怎么说呢？这个词背后是善意的，但善意不等于准确。玄学在饭圈里常常是一块遮羞布，专门盖那些我解释不了，所以我不解释的现象。而我偏不信邪，一个人能红，背后一定有可复盘的东西。播给你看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拨开第一层，下面是什么？第二层，媒体没告诉你的，或者说告诉了但你刷过去了的，那些实打实的幕后。提前说明啊，下面这些细节我尽量挑有迹可循的说，部分来自剧组花絮和媒体报道，凭印象整理，如果有出入评论区指正，咱们看的是那个分量，不是抠个位数。先说琉璃，他在里头被网友封了个外号，叫吐血专业户，吐血的戏多到他自己受访都笑说血浆口味不太好喝，吐的量和角度都能自己稳稳把握。你想想，一个演员把吐血练到能自己控制节奏，这背后是多少条？再说天地渐新，零下5度的雪地里连着拍了将近18个小时，蒙着眼吊钢丝对打，蒙眼那场打戏，38条 NG， 一镜到底，胳膊都抬不起来了，也不喊停。还有更狠的，真火舞剑反复拍了17遍，剑离脸只有30厘米，那是真的火。40度的高温现场，穿着5层戏服拍打戏，中暑了也不肯用替身。到了英雄志，为了角色状态，连续28天每天只吃水煮菜，几乎不沾油不沾糖，硬生生把下颌线瘦出来。你把这些堆一块，我脑子里冒出来一句老话，慢工出细活。火候这东西是熬出来的，不是变出来的。一个演员愿意拿身体去填这些细节，这不是玄学，这是地基。一部戏好不好看，观众未必说得清为什么，但身体诚实，你下了多少功夫，镜头里是藏不住的。好，数据这层包完了。但你要是以为这期视频就是来夸他能吃苦的，那就太浅了。说到这个，我得补一句，能吃苦的人多了去了，光吃苦不构成走红。所以第3层才是真正的逻辑，也是我今天最想聊的。事情是这样的，网上一直有个说法，说很多人笑成一傻，推掉了好多高价综艺。我第一次琢磨这句话的时候，半夜本来要睡了，又坐起来了。因为这句话，他把一个特别精明的判断说成了一个憨。咱们用大白话算笔账，一个演员热度刚起来的时候，是流量最好变现的窗口期。这时候去上综艺，钱多，来得快，还省力，你只要往那儿一坐， freestyle 聊聊天， KPI 就达标了。这是最容易得到的那笔钱。但是，最容易得到的钱，往往也是最贵的钱。贵在哪？贵在机会成本。你的时间，你的曝光，观众对你的印象是有限的库存，你把它大量填进综艺作品那边就空了。
观众认识你是那个老上节目的，不是那个演了好戏的。这两个标签长期价值差着108000里。这里我得讲清楚啊，别误会，我不是说上综艺就不好，个人有个人的路，这个没有高低。我只是说，在诚意那个阶段，那个定位上，把库存压在作品上，这步棋翻译成人话就是他选了那只长期价值股，放弃了短期套现。下围棋有句话，弃子是为了将军，推掉那些钱，看着像吃亏，像弃子，可格局拉开看，那是为后面的局铺路。所以傻吗？我看清醒得很。懂行的都知道，这种定力不是谁都有的，尤其是在整个行业都在抢快钱的时候。还有一个点，跟这个连着，就是它不含苦。你发现没有，前面我说的那一堆细节，零下5度18小时，38条 NG 大部分不是他自己拿着喇叭喊出来的，是剧组，是工作人员，是后来一点点被扒出来的。这跟好莱坞那套不太一样。好莱坞那边演员减重增重，为角色受罪，常常是要公开说的，这是一种自我定位的方式，告诉市场我是认真的。这没错，是一种打法。可诚意这边偏不含。怎么说呢？我突然意识到，不含苦本身也是一种成熟。他把我很努力这件事留给作品去证明，而不是留给热搜去证明。这种人，你短期可能记不住他，但长期口碑是会自己长腿走路的。行，第3层包完，我们已经从他能吃苦走到了他会判断。那最后一层，这一切到底意味着什么？第4层，回到最开头那2个字，玄学。包到这儿你应该看明白了，它的红不是一个解释不了的奇迹，而是4样东西叠在一起的结果。作品质量前面说了，身体填出来的地基。角色适配，他选的那些角色正好卡在他能 carry 又能让观众记住的点上。时机，这2年观众的口味在变，大家开始厌倦悬浮的塑料的东西，开始想看点扎实的有筋骨的表演。还有他自己那套长期主义的选择逻辑。4样东西凑齐了，叠上去了。这乃是玄学，这是科学。我知道有人会说，运气也是其中一环啊，时机这种东西你左右不了。对，这话没毛病，时机确实不是个人能完全掌控的。但你换个角度看，正因为有些东西左右不了，那些能左右的部分你做没做到极致，才更要命。诚意能左右的部分，吃不吃那个苦，上不上那个实拍，推不推那笔快钱，他全做到了。于是当时机这阵风刮过来的时候，别人没准备好，他准备好了。风是天给的，帆是自己挂的。这就是为什么我特别不喜欢玄学这个词被随便扣上去，它太容易抹掉一个人这些年实打实的准备。把努力说成神秘，对当事人其实不太公平。好，4层都包完了，我捋一捋啊，从你看到的突然走红，到底下的幕后，到在底下的选择逻辑，到最后的4因素叠加，一层一层下来，那个玄学的壳已经没了。所以回到开头那个问题，诚意走红是玄学吗？我现在的答案是，不是，一点都不是。那是一个把能做的都做到极致，又恰好等来了风的人该有的结果。作为粉丝，我追他不是因为盲目，是因为我看到了别人当成玄学一笔带过的那些东西，那18个小时，那38条 NG， 那笔被推掉的快钱。懂他的人会懂，时间这东西最公平，他早晚会替他把账算清楚。行，今天这期就到这。你呢？看完这4层，你还觉得这是玄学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咱们下期见。